主后2022年12月16日，每日圣言讲读经，回想主的疼，回应主的疼。圣经咱来听读诗篇136篇1节到26节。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着感谢万神的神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着感谢万主的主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只有伊做奇妙大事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用智慧创造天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甲地铺伫水的顶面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创造大光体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用日头管理日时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用月甲星管理暝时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拍死埃及人的大囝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带以色列人对因中间出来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伸出大权能的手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甲红海分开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带以色列对迄中间过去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将法老甲伊的军兵迄落红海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带伊的子民经过旷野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拍死遐个大君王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杀死强过勇的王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杀死阿摩利王西宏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杀死巴珊王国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将因的土地赐予伊的子民作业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使产业予伊的奴仆以色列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伫咱受屈辱的时，无袂记得咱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解救咱脱离对敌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伊使食物予所有的活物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着感谢天顶的上帝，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以上，回想主的疼，回应主的疼。诗篇136篇上容易记的一句话，就是伊的慈爱永远存续。因为诗人自头到尾拢重述这句话。为什么诗人要不断强调这句话？试想，若你听到有父母对囡仔讲爱洗手，去洗手，洗手真重要，一定爱洗手。这表示迄个囡仔可能常常袂记得洗手。相款的理由，诗中不断强调上帝的慈爱，咱通合理推测，诗人可能看到上帝百姓袂晓感谢上帝，也袂晓纪念上帝的慈爱。上帝百姓必然会纪念上帝的慈爱，是无？对经验中，咱会讲无一定。有一位自细汉就伫教会大汉的青年去都市工作，甲几个朋友做伙细厝。某一个休假，大家感觉无聊，就斗阵算皮仔仙。算到最后，其中有一个人去互邪灵附身，心情各样，在场的人拢慌乱，有的找符咒，有的开始念经，拢无效。后来这位青年讲，做这个拢无效，来，大家对我念。所以伊带大家做伙念一遍《使徒圣经》，结果，互邪灵附身的迄个人就恢复正常。
因为这个特殊经历，这位青年伫年底转去故乡的时，就去教会报名学道班，后来也受洗。青年受洗了后，牧师鼓励伊一定要找教会聚会。伊满面笑容讲好，这是根据牧师后来的关心。伊转去工作了后，也毋捌搁去教会。对旧约的故事，咱有看到上帝是良善甲慈爱的主，伊扶持卑微的人，拯救受欺压的人。总是人记得上帝的时间往往无介久。对士师记的记载，咱看到以色列人的信仰有一个循环。当平安的日子一个久，以色列人就无搁纪念上帝的慈爱。旧约的历史甲咱讲，上帝的百姓纪念上帝慈爱的时间短搁少，袂记得的时间较济。所以，咱若认为上帝慈爱永远存续，是众人拢知的代志，这就大错特错。谁通回应上帝的慈爱呢？马可福音第10章17节到27节记载一段财主找求永生的故事。这通回答这个问题。故事中，耶稣听迄位追求永生之道的财主，可惜财主无法度回应耶稣的听，也就无法度进入上帝的国。可见，回应耶稣的听，等于是通进入上帝的国；拒绝耶稣的听，也等于互上帝的国拒绝。那呢，啥人通进入上帝的国？耶稣指出，在人未伫上帝凡事拢会，意思是，若人回应主的听，一定是互上帝感动的结果，毋是凭家己的智慧。同理，咱通讲，愿意称谢上主的慈爱的人，并是凭着家己的感动，是互上帝的大能拯救，互圣神感动。所以，咱若会晓感谢上帝慈爱，迄毋若是出自个人的喜爱，搁较是互上帝的神感动的记号。默想，回应主的听，就是回应主的慈爱，这是偌尔啊大的恩典。回应主的听，就是回应主的慈爱，这是偌尔啊大的恩典。咱来祈祷，主啊，愿你的灵感动我，互我每日回想你的慈爱，搁开喙感谢学了你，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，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